后才发现这条皮鞋已经被咬断了后背，不仅死去多时，还有很多空洞，这无疑又让老乔浪费了一个标签。可很快老乔就发现了藏在河中的哥斯拉，只看了一眼头部，老乔就判断他指定是自己苦苦寻找的凶手。汤米抓紧开船追击到了河中央区域，很快汤米就接过猎枪准备猎杀这条哥斯拉，但当他举起猎枪准备瞄准的时候，哥斯拉不出意外的钻入水中消失了。在水下的短吻鳄可以把心跳降低到每分钟1次，这样可以保证待在水下2个小时。现在汤米父子唯一能做的就是静静的等待。几个小时后，短吻鳄果然露了头，但超过50米的距离非常考验汤米的枪法。短吻鳄唯一的命门弱点在头部和后背的连接处，果不其然，这一枪打空了。与其他猎人早早出门捕猎不同，特洛伊团队显得非常淡定，不仅是因为他们快要完成配额，更重要的是特洛伊又找到了猎杀更多皮鞋的绝招。枪手克林特在地图上找到了一个新水域，于是他们立马租下了这片水域的捕猎权。但来到这里后却让特洛伊有些失望，因为这里到处都是刚出生的皮鞋宝宝。作为一个职业猎人，最基本的素养就是顾捕杀待宰。